报单元带您来看到，今天是国庆连假的第二天，傍晚国道5号北返车潮就已经开始拥塞了，即时路况红彤彤，时速不到40公里。而高工局呢，更可能预估会是一路塞到深夜12点。另外，今天晚上台南的国庆烟火秀也可能会造成周边国道1号仁德系统到台南系统的车流量比较大，也提醒民众配合分流，避免塞在车阵当中。警力进驻指挥交通，相较连假首日10月10号往花莲的车流明显减少。不过高工局提醒，连假第二天车潮以北返为主，预估下午将有车流涌上国道。下午的时段可能会有北返的提前的北返的车流会出现，大概从下午3点过后，逐渐的车流量会变大。那这一些比较平行的路段可能会呈现拥塞的一个情形。国5下午北上宜兰到坪林，预估会一路塞到晚上11点，甚至深夜12点。而西部国1北向3个路段。从下午2点开始，由南往北塞，预计要到晚间8点、9点后才会疏解。国3傍晚北向也有4个路段，建议最好避开。国6西向下午旧镇到雾峰系统也会车多。另外，国庆日重头戏台南烟火秀散场后的车流也可能会塞爆。从国1的仁德系统一直到国1的台南系统一个双向的一个比较瓶颈区的一个路段，还有在国道8号跟台86线的快速公路，可能都会陆陆续续涌现车流。所以我们建议用路朋友可能尽量分流，不要集中在同一个时间上国道。加强管制措施，维持主干道通畅。高工局预估连假后2天车潮以北返为主，民众上路前最好留意即时路况，避开拥塞路段，才不会塞在车阵中。记者曾报道。